给我一个赞，订阅，分享我。画家希望把它画出来，这位是林布兰的儿子啊，非常重要的一个画家，荷兰的画家林布兰，十七世纪，他把他儿子啊，就是我们研究一个画家，除了他自画像很重要以外，有时候他的亲属也很重要，因为他的画风，他的。在记录他这个亲属的，尤其是他儿子啊，这个儿子对他讲起来非常宝贝啊。为什么要宝贝？他跟他第一任太太啊，就是他非常喜欢的太太，生的四个小孩中唯一留下来，唯一存活下来的，所以他在14岁的时候，大家看到那样的一个充满着一个智慧的一个眼神，大拇指还撑着脸庞的那样的一个思考的一个好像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提示啊，然后再看着这样的一个书或者要写那样的一个字啊，那为什么要写说是写那样的一个字？这个底下大家可以也许看到约略只有看得到一点，这是墨水，装墨水的，这个是装笔的。当时的鹅毛笔也有这样的一个笔套来去装着，那平常也是可以携带，随时啊可以把那份的文思泉涌化为文字啊，所以他很希望他在这方面呢多所琢磨。然后大家可以看到林布兰的一个画作里面，他很多都是画得非常纤细，也有他豪放的地方。你看这个书桌的一个木板，他的一个木纹。用这样的一个色彩比较豪放一点的那种感觉来去呈现可能也是表示对他儿子的这份的一个心思用画作中的一个呈现。这个是11岁的时候，比如刚刚是14岁，这是11岁的时候，可以看到哇，俊俏那个非常可爱的那样的一个样子年龄再大一点，12岁左右的时候，一样看着书，这非常重要，所以看着书，然后脸上的一个表情跟这个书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呼应的一个效果这个林布兰对他小孩的一个期许显然也是从他这个书上可以得到更深刻的感受。16岁的时候，所以你看记录蛮多的，然后就有让他贵族气息呈现在他脸庞上面。这个是他最后的一幅这个大概是16岁左右的那个情形17岁那附近的年龄的时候，再把他宗教层面的意涵加进去，就是用修士的那样的一个穿着打扮来去把他精神层面更加的一个提升这个年龄27岁，哇，记录得很好，27岁这一年，这个提多书就去世了，他儿子就去世了，所以生命中的一些那个时代17世纪中叶那样的一个无常是让人家非常感伤的一件事情这时候林布兰就是他儿子要去世27岁的时候，他63岁，他在这一年也跟着去世了，所以生命的一些无常在那个时代更可以感受得非常深刻。谢谢大家，记得订阅，分享哦。